黄腔黄喜怎么出现了？不好意思，我假装一下。为什么 ？Face， 好 ，Face， 喂，你开始耍帅了。好，欢迎光临华研民歌西餐厅。我那个时候在 pub 里面的时候，要讲一下，我们刚组乐团的时候，我们取了一个名字。那时候要取名字啊。对啊，取名字我们总不可能就没有名字去表演吧？对，一定要有，比如说动力火车啊。对。可是那个时候还没有动力火车，所以那时候大家就表决出来，我们的第一个团名叫处男合唱团。我也不知道，到现在都不知道为什么叫处男。对啊。反正就取了这么一个很不好讲的一个名字，比如说志玲是主唱，他会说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这个民歌西餐厅，我们是处男合唱团，就突然变很小声，然后就一直不敢讲，然后我们就觉得这个名字不大好，对，然后我们的贝斯手帮我们就取了另外一个名字，他觉得处男。他觉得处男不太好，对，处男不好，他觉得突出部分比较好。我换了一个叫突出部分。对，我觉得也没有很好。所以这个在 pub 里面有发生很多的有趣的事情，到最后我们就叫做终结者合唱团。果然，我们把台南所有的 pub 都终结掉了。
谢谢你，不会，哇，非常非常棒，哇，志明你好，你好，现场所有各位网友，请大家好。我们真的很荣幸，对，能请到小虎姐。没有，其实我刚刚在后台一直听两位的这个表演，真的对你们啊，谢谢好笑。你知道就好。就跟因为他们很紧张的。所以刚刚是你刚刚说什么？没有，其实对第一次，在这里我只能这个老实说了，其实我很怕小虎姐啊，有点害怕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总是带着那种杀气。对，很少笑，然后台上的时候感觉今天我们是不是欠人家太多钱？不是，是人家欠他钱的。人家欠我钱，我觉得你也不差啊。我今天下午来彩排的时候，你说我吗？对，然后我就说哇塞，我怎么跟他沟通啊？这个是论资辈的话，应该是我比较持久了。对，价钱也越来越高了。论资历，当然我们是没有话讲了。对啦，因为你们唱一家倒一家，但是问题，我是唱一家开一家。我跟你讲，小虎姐的不是只有在 pub 里面，尾牙那个价钱高到不行，比身高还要高。现在你是主持人，听说这个演唱会要在中国大陆巡演，你们也是闷着赚啊？没有啦，我们是大方的赚。好了，哎。